重型直升机是指在机舱内载和外挂质量都能达到20吨左右的直升机，在军用和民用领域都发挥着巨大的作用。当年美苏搞军备竞赛，不仅要比谁更快、谁更强，更要比谁更大。这期间，苏联就搞出了至今为止都是世界第1大的直升机米12。普通的直升机、中型运输直升机载重16吨就封顶了，米26重型直升机的载重量曾称霸全球，但在米12面前都是小儿科。米2的空重达到了惊人的69吨，最大起飞重量为105吨，秒杀米26。米2作为世界最大的直升机，在设计之初就没想着要载人，当然载人也有点浪费。苏联是为了运输火箭和核武器特意制造的，因为西伯利亚地区终年严寒，冻地区广袤，设建固定翼机场跑道难度巨大，就只能用直升机来运载导弹这样的大家伙。能负荷起如此巨大的载重，必须依靠惊人的升力。米2装备了2个直径为35米的午夜旋翼，4台 D25 VF 涡轮轴发动机，整个机身更是高达13米，超过了4层楼，是个不折不扣的庞然大物。自然，这样的怪物苏联也没有大规模量产，只生产了2架而已。但如此庞大的机身也带来了不少问题，机身太大不容易操作，第1次试飞就失败了。经过改良后，米22完成了将44吨的重物吊到了2255米的世界纪录。但随着苏联解体，米2的作用也没有发挥出来。1974年，苏联就停止了该项目的研究，转而研究米26，2架米22也被闲置，其中1架就存在在莫奈尔航空博物馆中。这样的命运可悲可叹。